150 Pro 5开机保质量。好，第一台先来一个保质量，怎么坏的？来往显微镜下面看一下，然后大家互动一下怎么坏的就可以了啊。洗过了，洗过的话看的就不是很明显了。你看这边都洗的，它都洗过了。 每一个都洗得很干净，但是一开始应该是非常严重的。你看这边泥巴生锈了都没洗干净，从显微镜下面观察出来的这个怎么坏的？先看电流，充电，哎，第一下漏电很大哦，但是好像只漏一下吗？要么二端短路了。来，电源是正常的啊，扣鼓上去就跳一下回来。 所以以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是不是二端短路？来按开键没反应，所以这个机器有可能抠一颗电容就好了。以刚刚的这个跳动来看，是不是二端短路？是二端短路的脑六来打一波是，不是的脑六打一波不是就可以了啊。我们先把，哎呀，它只是把外观洗了，内部没洗。我就说这个进水啊也洗了，内部也洗了。我就说这个进水很严重啊，比想象中的要严重。我先把这个腐蚀区剪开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这腐蚀区在这个里面就看到就更严重了啊，这里走，它是洗不到的地方没洗，就是这个地方它根本洗不到，所以这个地方的电解质那就多了，一颗一颗的，这个就是电流烧出来啊，又电烧的。 不是无缘无故进水之后长出来的，所以现在测量的区域就猛了，就是这一块区域都可以当做二端来对其进行测量。准备走，是不是二端短路？以现在的测量数据，是二端短路的师傅打一波，是不是的师傅打一波？不是，组织已经测量完了，那我们现在就直接通过电流，然后来看一下第二端是什么地方出问题了啊？ 现在呢，就是想把这两个连在一起，这两个连在一起之后，希望它的走电电流能大。走电电流大了之后呢，等一下预热的时候，我们会更准确的锁定故障啊。等一下会用吸气带把它化解开来。来，热成像开怼，好看一下啊，走。以目前的情况，是不是这个地方的电容短路了？再看一下啊。 应该是在这个地方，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啊，这个是要焊在电感的这一端，这电感的干冒烟了。哎呀，电容结束了，这有点搞笑了。哎呦，好了，目前这个机器保质量它好了没？是不是这一颗电容？这肯定是了哦，因为电容已经破了，电容已破，那么现在的问题就在这颗电容上面，所以现在开始脱稀。 哎呦，化解不开，就是电感和保护电感中间，你看，服了，我也是服了，就是这个中间化不开，根本化不开哦。等它升温啊，因为是温度没升上来，所以它刚才没化开。好，温度一升上来，这边就化开了。然后现在是二端脑路，我们先把这个脑六碎的脑六搞掉啊，直接搞掉，安排掉之后，再回到测量组织的这个地方来，走。 发现错了。好了，这一颗刚刚明明有发热，但是现在我们已经把它弄开之后，现在呢，我以为好了，还有电容短路，那么现在就焊在这个地方啊。来，热成像继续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还有什么地方？哦，不对，这是负压电脑啊，这是负压电脑。然后我们焊在这个地方，应该要焊在这里。方向错误导致刚才那个热成像继续开搞。哎，服了，这大功率的电源烧在这里。好了，刚才看电流好了，刚才有大电流的几趟，然后呢通好了，开机。哎，开了，服了。 机器开机了，一点毛病没有。然后第二下它还是短路哦，然后我们多上2次电之后，因为我们的电源输出功率够大嘛，30伏5安。然后现在二端仔细看组织，233不短了，就是电源把它烧开了啊，这个机器已修复。